看不下去了，亲自教模特走正宗猫步。对于很多女孩来说，模特这个职业非常具有诱惑力，能够穿着时下最新款的服饰，在 T 台上尽情的释放自己的魅力。不过当然，在登台之前，模特都要经过系统的培训，就比如说行走时的步伐也是相当讲究，两腿交替形成一条直线，因此也被人们称为猫步。而在国外的一场时装秀上，就出现了突发状况，不知哪位观众带来的宠物猫竟然闯进了 T 台上，不断地打量着来往行走的模特，期间还调皮地想要去触碰模特的裙子。好在模特们的职业素养较高，并没有受到影响。不过猫咪在看了一会儿后，仿佛并不满意模特的猫步走法，竟然展开了实地教学，十分轻盈地在 T 台中间向观众走去。看到这正宗的猫步，台下观众也是忍俊不禁，更是有很多网友调侃道：“这猫咪怕是来砸场子的吧？”不知道大家对此怎么看呢？欢迎在下方评论留言。